想唔想知點樣可以令肌肉蛋白質合成率提升22%？點樣用4大策略應對中老年肌力退化？今集我哋會講你知。你50歲過後食得瞓得，但肌肉量同體力仍然係不知不覺咁下降。原來肌肉嘅合成能力會隨年齡而自然下跌。要知道人體嘅自然代謝循環會不斷分解肌肉蛋白質 MPB， 吸收營養後又會進行蛋白質合成，即係修補同建造新嘅肌肉組織 MPS。但呢種合成需要足夠劑量嘅外來刺激來啟動。人年輕時，呢兩個過程會保持動態平衡，但步入中老年，雖然肌肉並無加速分解，但係肌肉合成就會變得遲鈍。呢個現象稱為合成抗阻。舉例，年輕人食20克優質蛋白質已經可以有效觸發肌肉合成，但50歲以上人士往往需要30至40克優質蛋白質，同埋每餐攝入2.5至3克白氨酸 Leucine， 先可以達到刺激肌肉合成嘅閾值，達到相近嘅合成效果。如果蛋白質攝入不足或者分布不均，肌肉會長時間處於合成嘅低谷，肌肉量自然會逐漸流失。合成抗阻現象會隨年齡遞增，當蛋白質攝入不足或者缺乏阻力訓練，流失會明顯加快。60歲後肌肉量平均每10年可流失達8%。75歲後更會進一步加快。咁有冇辦法應對？有，而且係科學上有根據嘅。不單止肌力應對策略，如果你想知多啲中老年人嘅全面健瘦訓練方法，不妨訂閱我哋艾格頻道，有新片我哋會通知你。第一，蛋白質吸收策略，每日將總蛋白質分成3至4餐平均攝入，並確保跨越白氨酸閾值，持續啟動肌肉合成過程。第二，避免長時間空腹，尤其係睡眠時間。睡眠時蛋白質分解會繼續進行，但合成反應會自然下降，所以通常處於正流失狀態。研究證明，空腹時間超過大約12、13小時，同下肢功能較差、平衡力下降、企起身困難等問題有關聯。第三，睡前落蛋白策略，睡前30分鐘攝入30到40克慢速消化嘅腦蛋白，例如希臘乳酪。研究證明可以令夜間蛋白質合成增加20%多，並且不影響睡眠質素。第四，阻力訓練，每周進行2至3次嘅漸進式阻力訓練，可以顯著提升肌肉對氨基酸嘅敏感度，有助部分逆轉合成抗阻。其實阻力訓練係最自然、最有效同最可持續嘅方法。肌肉流失並唔係無可避免，而係可被管理嘅生理過程。關鍵在於理解肌肉蛋白質分解同合成嘅動態，然後用科學方法去調節。如果你希望按自己嘅實際狀況，制定合適嘅蛋白質分布同配合嘅訓練，歡迎進一步了解艾格訓練系統。及早行動，可以有效延緩肌肉流失，為未來幾十年嘅生活質素打好基礎。